我想我不该问。没什么，是我自己不想说。 师妹，我……顾星仔，不许说话，别人会冤枉你是贼的。果然冤枉我是贼，难道是我说话的缘故？不，不是，就算我天生是个哑巴。 你们也一样会陷害我，师妹，师妹，师妹，你嫁给那个姓万的小子，我不怪你。可是，可是你不应该让他把我抓去秦宫呀，师妹。我是一个穷小子，师妹。 难道这就是情？这就是义吗？师妹，我是个小淫贼。 怎么陪穿小姐给我缝的衣服？我贱！我凭什么好心啊？我真不要脸！我不要脸！我自作自受！我自作多情！我贱！我贱呀！我不要脸！ 什么好心啊！我活该，我活该，我贱！
四弟，大哥，三弟，四弟，你不要吓我呀，我也是没有办法呀，冰天雪地，没吃没喝，我不能等死啊。是你让四弟命丧黄泉。不是，是那两个恶贼过于阴毒啊。花儿哥，是你让落花流水名声扫地。没有。我若不委曲求全，落花流水的名字从此在江湖上就销声匿迹了。只有我活着，才能重振咱们的雄威啊！贪生怕死之徒，你简直是猪狗不如啊！有鬼！有鬼！屋里有鬼！恭喜恭喜啊！恭什么喜？恭喜你和水姑娘成就了好事啊！这水姑娘把防身宝刀都给你了，还不一股脑的全给你了？你号称中原大侠，没想到竟是一个卑鄙无耻的小人。说到卑鄙无耻，你们血刀门的人未必就输于区区在下啊。好香啊。这只鸟送给我吃成不成啊？
你不是武功很高吗？你想要吃，自己打去。我懒得打。 侄女儿，你心疼这小子是不是啊？怎么不记得你汪家表哥了吗？嘿！别打了，华伯伯！你叫什么？我打不过他，给他上了便是。老夫叫他来羞辱你。嘿，人家是心疼你，你叫什么？ 你们俩能在洞里躲一辈子吗？啊！我知道了，你们俩是在洞里捉鸟吃吧？啊！<笑>是啊，我们在洞里吃什么？一出去他就要杀了我们。别着急，看看再说。快出来！再不出来，我就要杀进去了。 狄大哥，你穿的什么衣服啊？啊，无残衣，要没有它，我就死定了。丁大哥，谢谢你。你在这盯着啊。 Hey!
你在干什么？你该不会犯什么病了吧？哎！把双眼紧闭，天涯往哪此去？谁说秋风最能懂落叶的思绪？致命的一击，真的对手是自己，只剩下了无声的叹息。秋风之际，天的夜晚啊，原来是在练功呢。眼睛醉了眼一样灰，你不会拖成像书中那样吧？下起暴雨，我们都站在刀法穿过刀光剑影之后，我还是那个我。只可惜没有早些练。那你练了这血刀刀法就能打败他吗？打不打得过我也不知道，不过我一定要和他决一死战。你帮我在洞口看着，只要有一半天我就能练会几个。让浪迹的人在走累的时候树枝来逗老子。好，你是血刀门的小恶贼，我便用你们血刀门的宝刀送你上西天。好一口宝刀，正好用来杀你这个小恶贼。好，那我和你同归于尽。手里是那把血刀，你的脑袋早就搬家了。
他的刀法就变得如此厉害，啊！有鬼，有鬼啊！有鬼啊！ 大哥，我被点穴了。我不会解穴，你只需要在我的腰间和腿上点一下。哦，水姑娘，你别害怕，花铁干他已经逃走了。我明白了，你是怕我对你不敬。 狄大哥，狄大哥，你别走！不要叫我。你放心，水姑娘，从今以后，我再也不会见你，更不会碰你一个手指头。 是我错了，一百个对不起还不行吗？狄大哥，是我想事不周，错怪了你，你就看在我没有爹一个人孤苦伶仃的份上，原谅我吧，行不行啊？狄大哥，你只说不见，不再见我了，没有说不理我呀，狄大哥，你就把我的穴道解开吗？ 明天自己就解开了。哎，狄大哥，狄大哥，我就知道你还是关心我的，对不对？ 狄云哥哥。 狄云哥哥，狄云哥哥。
哎呀，我好冷啊！啊，冻死我了！啊，好冷啊！喂，你往哪儿盖呀？往下点，往下点。你不看我，怎么知道盖到哪儿了？歪了，歪了。往左边点，往右边点。哎呦，你往……哎，你往哪儿摸啊？哎，你睁开眼睛看一下不就行了吗？哎，狄大哥，云哥哥，啊。好，就这样吧。哎，哥哥，你玩的，狄大哥，你不是说从此再也不见我了吗？怎么现在又见我了？那句话可不算数了。天下的女子都像你这般鬼心眼。狄大哥，你敢来救我，谢谢你啦。我看除了丁大哥的林小姐之外，天下的女子都一样会骗人。哦，那你的意思就是说天底下就属林姑娘最好了？你就是说我不如他了。我的话可没有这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说，这天下除了林姑娘之外，其他的女子都爱骗人。行了，以后我再也不骗你了。我以后再也不会上你的当了。叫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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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叫玉，王少侠，依我看，这血骨再有一个月就能够进去了，还要等这么长时间？那我先行一步。不行，现在积雪正在融化，马会陷进去的。看来王少侠对水姑娘可真是一片痴情啊！我从小没了爹娘，是舅舅把我带大的。这次表妹不幸落入恶贼之手，但愿老天有眼，随了我们的心愿吧。走，走，叫叫叫叫。
饿死我了！狄大哥，不好了！自从你打败鹰王之后，乌鹰和雪雁已经有10天不来了，我们只剩下一只鹰了。 得到什么时候才能出去？都快5月了。我在冬雪峰发现一个木屋，那是猎户们夏天的营地。我修好了网，可能会捕到一些猎物。哦，这个是我找到的一个哨子。 将来你有事情，就用这个叫我，我肯定会听得见的。哎，那个哨子挺管用的，只要你吹它，我就会出现在你身边的。喂，你听见了吗？ 啊！谁要你的鬼哨子？何必假惺惺的，好像很关心我的样子？反正这世上，真正疼我爱我的人都去了。别说我没事儿，就是我有事儿，也不会找你。我理你，你嫌我；我不理你，你也嫌我。 世上又何尝有一个真正疼我、想我的人？又何尝有一个爱我、恋我的人？有的恐怕只是怨我、恨我的人。地狱。 恨我的人，恨我的人！
想什么呢？你又好了？没想什么。嗯，怎么又不想见我？咱们还没出雪谷呢，你还见不到你想见的人呢。我没有想见的人。骗人。狄大哥，我知道是我不好，是我错怪了你。只是我一想到我爹、陆伯伯、刘伯伯，他们都惨死在血刀老祖的手上，我就……水姑娘，我看你不要太伤心了。等到一出雪谷，以水姑娘的容貌和武功，一定可以找一个疼爱你的人。这世上没有人能比我爹更疼爱我了。水姑娘不是还有一个表哥吗？我相信他会像你爹那样疼爱你的。希望水姑娘能够和汪少侠早日见面。那你呢？你去哪儿？我。你们所谓江湖的正义也好，邪恶也好，都跟我没什么关系。我要办自己的事情，等我办好了自己的事情以后，就去找一个荒无人烟的地方。那你不用找了，这里就是荒无人烟的地方。是啊，这里挺好的。狄大哥，你到底要办什么事啊？我看时候也不早了，你应该休息了。明天我带你去狩猎。人海里越来越有趣，最后只剩下我还是你。情若起了涟漪，就在难以风平浪静，每刻梦都有你的痕迹。惯了风雨，刀剑皆知己，两颗心默契，窃窃私语。大雁飞。
飞入云海，再也没有他的踪影，孤独的向东还是向西。只剩下我还是你，情若起了涟漪，就在难以风平浪静，每个梦都有你的痕迹。习惯了风雨，刀剑皆知己，两颗心默契，窃窃私语。向东还是向西？